不好玩，不好玩。面上脸吗？你神经病啊！你不想看跳舞了？你就对面上脸啊？你有没有？你没票？怎么啊？这么打嘛？你不是人很多吗？你大哥不是排排坐吗？这么打嘛？在英国交给我算了，妈打什么 PK 哦？黑莓蛋哥的墨镜，感谢。加不加？咱们14个小心加成过一下。加不加？为你花。不要换我拉票，闭麦！2分钟呢。不要啊，好，我为他加吧，顺便快把加成过了哈。咱们小心加成过一下，小心加成过一下。加成过一下。我不想去换衣服，整半天，谁给他换破衣服跳舞啊？我天哪！这么打我！无力感真的很强，给你坦哥哥，感谢哥哥的墨迹，家人们小心心加成过一下，2个5个小心心加成过一下，不放弃，不放弃，咱们凑2个游轮，咱们凑2个游轮，咱们加成过一下，我们实在不行，我们凑10台跑车，我们凑10台跑车，凑10台跑车。他对面多少人啊？对面，我们凑10台跑车可以吗？家人们，4枚以后直接上。有没有带头的哥姐先来一个跑车？有没有带头的哥姐先来一个跑车？跑车先乘以1。1800多个人，2000多个人，3000多个人，对面到底多少人啊？对面2000多个人啊！加成中，加成中，加成中！跑车乘以10，导弹乘以2。抖音飞艇，抖音飞艇，抖音飞艇，抖音飞。我喊的脑充血了，对啊。抖音飞艇，云中秘境，中秘境，可能吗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我不到最后一刻不放弃的好吗？游轮乘以2，游轮乘以2。哎呀，不想去换衣服，好烦，好累啊！那小儿一下，他玩这么大，鬼个！有没有天降神号大哥？有没有天降神号大哥？能来个奇迹吗？这么绝望之刻，逆风举，逆风的方向更适合飞翔，飞，抖音飞艇飞。有飞艇吗？不放弃！偷塔，光来，光来，光没来，光没来，光没来，去个吧。感谢我G黑名单老师，感谢唐哥哥，感谢华子们。欢迎我时光哥哥。很菜，没想到你菜成这样子，你伪装都打不赢。哎呀，不要播了，过来给我做婆娘算了，我也是大声，我婆娘跑了的。啊，惩罚就惩罚，不要说些乱七八糟的。做婆娘，你大声，我大声，大家都大声嘛，你愿意我愿意，是不是？我是属于我的宝宝嘛，怎么可能属于到你那里去？你赢就赢嘛，还凌辱别人，真的很过分。没有凌辱，我们。